海峡两岸经济合作框架协议啊，也就是埃克法啊，签署实施以来，给两岸企业和民众带来的实实在在的好处。截止到2020年底，台湾企业享受了累计约七十亿美元的关税减免啊。我想再次强调的是啊，我们愿意为造福两岸同胞做出最大努力，但台湾同胞的利益福祉能否获得保障和增进，关键在于两岸同胞要团结起来，坚决反对台独分裂图谋，共同维护两岸关系和平稳定发展啊！谢谢。